老人喜欢在公园里观察鹤。老人喜欢在公园里观察鹤。鹤在湖面上优雅地滑翔。鹤在湖面上优雅地滑翔。我梦见一群鹤环绕着我。我梦见一群鹤环绕着我。摄影师拍下了鹤的优美舞姿。摄影师拍下了鹤的优美舞姿。鹤成为了这个地区的象征。鹤成为了这个地区的象征。